好，立法院长汪金平的女婿到底是谁啊？最近好像出现两个版本，究竟呢是所谓的林晨呢，还是另有其人呢？我们可以看到，另外有一说叫做林敬德，这两个人到底是不同的对象，还是改过名的人？我们走访了一趟台大电机系，还有图书馆，翻阅了这毕业纪念册，结果只发现到林晨的记录，却没有一个学生叫做林敬德。根据我们所掌握到独家消息，两个人应该其实就是同一个人啦，只不过曾经改过名字。汪金平女婿闹双胞，到底叫做林晨还是林敬德？我们实际到台大图书馆查证，在汪金平的女儿王新纯所就读台大毕业前后两届，有林晨这个人，但是找不到林敬德这个名字。台大毕业纪念册只留下关于林晨的记录，两家报道的杂志财讯说是掌握亲友讯息，新新闻说林敬德这个名字是王金平自己说出来的，但林晨和林敬德经历很相似。两本周刊让王金平女婿闹双胞，但共同点都是台大电机系毕业。不管是林晨还是林敬德，都是台大电机系毕业后进入哈佛就读，毕业后在外商银行工作，英文名字叫 Mark。 根据中天新闻掌握的独家消息，两人其实就是同一个人，只是改过名字。他在台大留下的传奇记录就是平均分数接近满分，相当厉害。将近满分还蛮难的哦。那应该蛮厉害的。对，院长，你本身认识林晨吗？这个我也不便回答。林敬德还是林晨？这个我不方便回答。还是有改过名字吗？这个我不方便回答。不管怎么问，立法院长王金平就是不松口，强调要保护女儿隐私。但国会议长的女婿同样有因为身份特殊必须接受检验的责任，这个理由恐怕难以服众。中天新闻邱小佩、邱胜文、王淑明台北报道。